攻日本睡日本日本睡不清啊！大家好，我是蔡长。我们去日本啊，尤其是去京都的时候，参访神社寺院是少不了的行程。除了体验建筑庭园跟造型的艺术之美，收集玉手跟所谓的玉珠印，其实是旅程中的一大乐趣哦。上次我们也有一支影片详细解释了玉手的故事，今天就来跟大家聊聊像是神社寺院版纪念章的玉珠印。今天呢，我们在神社跟寺院都可以得到玉珠印哦。但是其实这是神社可以抽神签，寺院门口也有守水社的神佛习合，神道跟佛教互相影响的产物哦。玉珠印本来其实是所谓的66部回国圣，也简称六部的修行郎，在过去巡回日本全国，除了伊岐、对马两个离岛以外的66个地方寺院，奉纳法华经的时候，拿到寺院开的纳经证明哦。因为听说这种纳经是可以消罪障的，所以过去就有很多人出来巡回纳经哦。不过因为旅费筹措困难啊，有些六部也会沿路化缘，甚至呢是在故乡犯案遭喽，就化身扮成六部流浪各地的兄弟郎也是有的。因为这个传统，所以通常去盖玉珠印的时候，我们必须准备所谓的玉珠印章，像以前的六部一样，把纳经证明写字盖章在自己的本子上。所以虽然也有寺社会提供单张写好的玉珠印给信徒，但也有寺社因为六部的传统，如果来访者没有玉珠印章就不写给你的。当然因为名义上是参拜证明，所以玉珠印是不收钱的。不过事实上我们写玉珠印的时候要给寺社 okimochi 哦，就是 kimochi 啦，所以基本上还是有料服务这样。玉珠印基本上面会有神社跟寺院的家文，也就是神文或寺文，然后盖上寺社的印章。因为是参拜证明，所以大多会写奉拜两个字跟发行日期，然后中间再写上神明或是神社寺院的名字，再加上一些别出心裁的设计。但基本型的玉珠印就是白纸上加红色印章跟黑墨书法字，形成一种简洁风的日本美学，这也是很多朋友喜爱玉珠印的原因。刚刚有跟大家提到玉珠印的起源来自所谓的六部，这些过去到各地收集玉珠印奉纳法华经给66个寺院的六部，在行脚各地的时候呢，免不了要到旅店啊，甚至有时候是村落民家里寄宿。日本传统就有个可怕的六部杀故事。故事大概是讲某天呢，村落里的一对年轻夫妇家突然来了一个纳经的六部前来要求寄宿哦。那没钱的夫妇想说让六部在家里面留宿一晚，也算是帮助修德郎，是有功德的，就答应了。结果要睡觉的时候，夫妇发现六部的行李除了经书跟玉珠印章之外，居然还藏了大量的金银哦。结果夫妇见钱眼开，恶向胆边生哦，居然在满月的当晚就把六部给杀了，抢走了所有金银，然后把六部的尸体处理掉，犯下了杀人劫财的恶行哦。这对夫妇就拿从六部抢来的金银当本钱做起了生意。因为本来就是为了钱连杀人都敢的男女哦，所以当然要赚钱也没什么良心考量啊，直接做起了要求国的高利贷生意。那几年之后呢，发了大财，我太太还生下了传宗接代的男孩啊，根本是干没体力的双喜临门哦。但是他们有个苦恼，就是这个小孩子都已经四五岁了，结果都还一直学不会讲话。某天呢，小孩子又在那边唧唧歪歪啊，爸爸想说可能是儿子想要尿尿吧，可是靠腰都几岁了，连这个都不会讲啊。不过还是把小孩子带出去房间，准备要到屋外的厕所去。结果抬头一看呢，天上挂着一轮明月，接着转头准备带自己小孩子尿尿的时候，却发现自己儿子脸部神情变得跟几年前杀掉的六部一模一样。然后呢，被当成哑巴的小孩子第一次开口说话了。啊，你几年前杀掉我的时候也是像今天这样满月的夜里吧。哦，这个老伯啊当场吓烂了。有些故事的版本哦，则是加上老伯当场被吓死，然后这个家族急速败亡败坏之类的后话。那蔡长是学民俗学的，所以特别跟大家分享一下六部杀背后的民俗意涵哦。会有这种故事，其实是因为日本的村落社会对于突然家境变好的人家是有嫉妒跟妄谈，所以呢才会有这种那个家族一定是干了什么坏事才有办法突然变有钱的这种坏话恶口出现。而且传统中呢，封闭的村落社会对于外来的到访者其实会有把他妖魔化，对其猜疑的同时呢，又会有一种他们会从外界带来给村落福分财富的想象，这一种被称为异人信仰。像是秋田县打扮诡异到访名家的南麻哈给声波，其实就是这种异人信仰的延伸哦。而且这个故事哦，其实背后还有一个更诡异，想到会更挫折的这种深梗啊。大家想一下哦，就是为什么最后小孩的脸会看起来跟那一天晚上的六部一模一样呢？
欢迎你在留言处写下你的观察跟想法。神社寺院的大本营京都，当然有许多多彩多姿的各种玉珠印了。重要景点清水寺的境内就可以求到十种以上，像不动明王啊、阿弥陀如来啊等不同神尊的玉珠印。而我个人最喜欢的景点，这个密教佛教的宝库东寺，也有九种以上的不同的玉珠印，可以让你第二次、第三次、第四次造访当地的时候，收集到不同的当地玉珠印。而像是仁和寺精致的剪纸玉珠印、可爱的黑猫玉珠印，或是专门拜发大财的玉金神社，上面还真的有一小块小金箔的玉珠印，或是呢，同样是剪纸风格，但是上面却很新潮的印上四名罗马字的圣灵寺玉珠印，其实都很特别啦。也有很多四色的玉珠印是走可爱风格的，像是宝藏寺夏天去求的玉珠印，上面就还是有趣的这种串边的图案了。那像上贺茂神社里的社社片山玉子神社，它的玉珠印走的就是平安美术的华丽但不失可爱的风格哦。那如果要走这个历史宅的路线，织田信长岩藏之地的本能寺，由帅气的墨绘绘师玉歌头原作的这种武士图元素玉珠印，或是祭祀织田信长的剑勋神社以刀剑为主题的玉珠印，还是人生寺以新选组作为主题的各种玉珠印，都是不可错过的。那各个神社寺院也大多会根据自己的特色授予独特的玉珠印章哦。像是京都明寺院建仁寺，就是授予他们著名的典藏风神雷神图还有云龙图两种封面的玉珠印哦。啊，这个的话就真的介绍不完了，也要看大家自己喜欢什么样的风格去找出最适合自己的玉珠印了。然后也不要忘记哦，这里在讲的授予当然也是要附上 okimoji 啊，不是免费的这样子。那也欢迎大家在留言处分享一下你最喜欢的玉珠印跟玉珠印帐，或是让大家知道说有哪些神秘特别不为人知的玉珠印，欢迎大家告诉我们，告诉蔡长。而这些呢，造型比较特殊的玉珠印，因为不是单纯的盖章再加上写字哦，所以就会是所谓的 kakioki， 也就是一张张的单张授予哦。那参拜者拿到之后再回去自己贴在玉珠印上就可以。不过这种 kakioki 方式哦，其实也很容易引起黄牛转卖的问题哦。虽然一般都会觉得说啊，因为玉珠印上面写的神佛或是梵字，还盖着寺院的印章哦，感觉上跟神符一样是有神力保佑，而且不能乱放的。但问题是哦，玉珠印的原意真的本来就是参拜证明啊，所以你自己没有来，去买别人领的参拜证明到底有没有用？其实想一想就知道，那跟去帮人代求玉手完全是两个不同的问题哦。那因为这种参拜证明的特性哦，所以至今其实还有不少寺院神社只接受在玉珠印上面写字盖章的方式哦，而不发行单张的 kakioki 的玉珠印。理由就是啊，如果你连要收集玉珠印的玉珠印帐都没有的话，那是有什么接受玉珠印的诚意呢？所以也常看到有参拜者为了要拿到该寺院神社的玉珠印，可是你自己又没带那个玉珠印帐，只好破费当场买一本的有趣现象哦。那也欢迎啊，你如果有什么有趣的玉珠印故事，在留言处跟我们大家分享。恭喜笨睡一笨，一笨睡不紧啊！那恭喜蔡长罗头了啊！最后还是要感谢一下我们频道的会员道友们，一个月小小老折扣，让我们更有动力制作出更优质、更来行啊的影片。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今天呢就讲到这里，我们下次见。